继续关心艺人孙平和电影后生孙安祖进前和一个姓朱的查甫人，查家属火请去台北的信义相款，昨昏两个人拢互约谈，互警方约谈。伫检察官审问了后，孙安祖以30万交保，即嘛是限制自己，嘛交代老爸管教。安祖有被问到什么吗？有什么话想说？我乌人目镜无开讲会，艺人电影甲孙平后生孙安祖最近甲经纪人姓朱的查甫人，查家属火请伫个信义相款，北京昨指挥台北市警方去两人住的所在搜查，佮照枪炮罪嫌，带两个人登去侦讯。孙安祖伫尾暗6点外移送台北地检署，孙平也一直陪伫边啊。要转到那个地检去，然后一系列的调查，我们现在就完全配合。 所以辛苦了。姓朱的经纪人认为警方执法有问题，过程甲警方发生冲突，被依照妨害公务现行犯当场抓起来。开枪炮案的搜索票实在太荒谬，完全不可能，完全没有违反枪炮，完全没有违反枪炮罪的问题。查家属火请引起争议，台北地检署审后有令孙安祖30万交保，限制自己，而且即付孙平。姓朱的经纪人是向台北地院申请提审，遭到法院驳回，而且被警方带回去警局做笔录。记者综合报道。